北京的職場就業率現在是1比10萬，就是你叔叔夫婦抹着小紅嘴巴在辦公室一待，就那一個崗位是10萬個人競爭。兄弟們，年輕就要好好玩，不要念書，不然就像我一樣考上北京大學還来送外賣。我是高考上来的北京大学本科生，最後實在没法了，選擇了送外賣。我媽擺攤供我上大學，我大學畢業出來，結果就是擺攤賣冰淇淋，說出來我自己都有點心酸。在過去10多年裡，北京一直是很多年輕人心中的夢想之都。這裡名校雲集，央企林立，網際網絡大廠扎堆。這座城市像一塊巨大的磁鐵，吸引着無數懷揣夢想的年輕人背井離鄉，踏上北漂之路。對他們而言，北京不僅是奮鬥的舞台，更是一座可以改變命運的城市。然而，近幾年，北京也無法躲過經濟持續低迷的陰影，創業環境收緊，資本退潮，行業萎縮，裁員潮反覆上演。而在城市的縫隙裡，還有更令人心酸的一幕：有些人已經沒有飯吃，只有去餐館撿別人吃剩的飯菜。今天又來吃免費的肯德基的，已經餓了好多天了。這都是空的。哎，哇，這桌還有這麼多薯條啊！還有大半杯可樂，番茄醬都還沒拆封，這麼多不吃浪費了。這個還沒吃完，還有一點。前面還有沒吃完的醬，蘸點醬吃。那些曾經滿懷激情的年輕創業者開始離開北京。據中共北京市統計局等官方數據顯示，截至2024年末，北京20至34歲常住年輕人口是454萬人，同比減少34.5萬人，與2020年相比，減少了122萬人。我們家2個程序員全失業了，沒有了收入，還要養娃，在北京生活壓力很大。沒有鬧鐘的早上，反而比上班醒的還要早。簡單收拾一下，老公送兒子去幼兒園，看着兒子的背影，心裡既踏實又心酸。這是我們再難也要帶在身邊的人。吃好早飯，沒有悠閒的躺平生活。電腦一打開，全是投不完的簡歷，刷不完的招聘信息。偶爾約到線上面試，隔着屏幕努力展現自己最好的狀態。可一掛掉電話，焦慮還是會悄悄湧上來。博主說，雖然知道投出去的簡歷大多可能石沉大海，但他們仍堅持每天投遞，不願就這樣放棄在北京的努力。晚上孩子放學回到家，原本冷清的屋子頓時熱鬧起來。一家3口圍坐在一起，吃着簡單的晚飯，聽兒子分享幼兒園的趣事，整日的焦慮似乎也隨之消散。倒閉了，我這個店徹底倒閉了，400萬賠得所剩無幾了。我們這個超市是在北京市丰台區石榴莊地鐵口，2023年正式開業，截止到現在開了3年多了。從開業到現在，幾乎每個月都虧錢，但是就是捨不得關，一直覺得還有機會。現在終於做了這個決定，也算是及時止損。房租呢是到這個月底，從現在開始咱們正式甩貨。對於這個店，我們有好多的遺憾，也有不捨。400萬就當給自己買個經驗，買個教訓。我裸辭了，就在就業環境艱難的3月，在所有人都勸說不要離職的時候，我果斷提了離職。沒有衝動，沒有憤怒，只有長久以來的疲憊和釋然。過去這些年，我做過演員，做過主播，每天像上了發條一樣往前趕。在北京這個城市，不敢停，不敢慢，不敢生病，更不敢抱怨。怕一鬆懈就會被甩在身後，怕一回頭就辜負了當初咬牙闖進來的自己。每天在擁擠的地鐵裡麻木奔波，把情緒壓得很低，把委屈藏得很深。博主說，其實和大多數人一樣，他也害怕離職後找不到工作，但他的身體已經開始亮起紅燈，這讓他越來越懷疑自己工作的意義。同事們都勸他不要辭職，只有他自己清楚這份工作帶給他的是什麼。他每天都身心俱疲，在金錢和健康之間，很多人會選擇金錢，但他選擇健康。
他感嘆，他需要工作，但生活不仅仅是工作，更需要真誠与善良，更需要一点人间烟火气。我觉得北京这个城市对外地人很不友好。为什么？首先，你没有户口，或者说很难落户，这就从法律层面以及心灵层面拒絕你加入這個城市。你自己有諸多不便不說，你的孩子未來可能上學上到一半又要考慮轉到其他城市去上，就很麻煩。我總覺得對孩子的心靈也不是很好。然後第二點就是買房，你要在一個城市想有一個家，你得買房吧。你買不買得起先不說，你就沒有資格買。我剛來北京的時候，我要連續交滿5年社保才能買房。那你沒有資格買房，你就只能租房吧。我前幾天算了一下，你哪怕租房，只是租6、7年，可能也要花20、30萬在北京。年前被裁員，年後在家創業的收入也不是很穩定，現在該考慮是否繼續北漂的問題了。大家是否也經歷過突然失業呢？接下來的路到底應該怎麼選？年後不管是自媒體還是網店，收入都很差。雖然在老家待着確實很安逸，但我也要必須面對現實了。作為一個沒有托舉的農村女生，需要的是努力掙錢。自從我更新簡歷之後，從年根到現在，感覺北京工作機會多了一些，時不時有公司聯繫我，我也該準備面試的事情了。是的，我最後決定還是計劃回北京，起碼有一個穩定的收入。博主說，過年的時候和朋友聊天時，大多數人都建議他在北京再打拼2年。相比之下，邯鄲的工作機會和工資水平都少得多。在北京多賺一些錢，然後再回老家買房，過上真正安穩的生活。朋友們的建議聽起來務實，他也覺得或許這樣的安排很適合自己。北京的消費高得有點太離譜了，直接把我嚇壞了，我都沒敢進超市，特意找了一家路邊小店，想着這裡能便宜點，結果還是沒躲過，我就買了幾樣普通的蔬菜水果，一結賬居然花了70多，只是幾樣家常果蔬，價格都快趕上一頓外賣了。當時我差點給人放回去不買了，都說消費降級，可孩子正長身體，水果總不能不吃吧？再說了，咱又不是吃山珍海味，只是普通的水果，榴蓮都沒捨得買。唉，在北京生活，住房難，吃飯更難，日常開銷壓力真的太大了。從今年9月底我被裁員，到現在已經失業3個多月了。沒想到年底老公的公司也要開始裁員，這讓我們不得不重新考慮是否繼續北漂的問題了。現在工作很難找，在北京這種1線城市，面試機會也是少之又少。到底是要留在北京繼續找工作，還是趁此機會早點回老家安穩下來？其實面對老公公司這突如其來的消息，心裡還是有點不知所措。如果繼續留在北京，房子馬上就要到期，帶着婆婆和孩子換房，2個人都失業的情況下，再繼續租這樣的房子，房租會成為最大的壓力。博主說，如果只有她和老公2個人繼續北漂，壓力或許會小一些，但那樣一來，孩子可能就跟着婆婆回老家，成為留守兒童。這是她最難受也最糾結的地方。老家的朋友知道他們現在的處境後，也都勸他們早點回去，覺得在北京沒有戶口，早晚還是要回老家。可在她看來，現在回老家同樣充滿迷茫。當地工作機會不多，消費水平卻並不低。對於像他們這樣既沒有資源也沒有人脈的人來說，回到老家同樣意味着從零開始。都羨慕北京年輕人不用背井離鄉，但卻照樣被生活按在地摩擦。雖然住在幾百萬的房子裡，但咱也不能賣了住綠化帶去呀。雖然餓不死，但也活不出什麼樣來。去年我們家不是攢了3萬嗎？這剛過了2月就快見底了，保險、物業費，還有至今沒交的9000塊錢供暖費。其實大多數普通北京人都過着表面富裕，但實際精打細算的普通生活。北京的工作機會是多，薪資是高，但並不是所有北京人都能擠進互聯網、金融這些高薪行業。多數的北京普通人也拿着像3線城市一樣的幾千工資。生活在首都，我們沒有躺贏的資本，只有不卷就出局的壓力。38歲，北郵碩士畢業，互聯網大廠算法工作12年，被裁員2個月，終於拿到了心儀的 offer。前幾天收到 HR 通知，3輪面試以及最後加面的1輪 HR VP 面都通過了，薪資也談妥了，和原來相比降薪10%。老公明天就要去上班了。林哥年前突遭裁員，那段時間我確實焦慮了。每月2萬的房貸，上有老下有小，都說程序員是吃青春飯的。35歲危機難逃，但還是想認真的跟大家說，別提前焦慮，也別預知煩惱。博主說，在失業的那段時間，明哥幾乎沒日沒夜的泡在招聘網站和技術論壇上，簡歷也反覆修改了10幾版，
每次面試前，他都会对着鏡子一遍遍模擬回答，生怕錯過任何一個機會。最終，憑着這份堅持和努力，他拿到了現在這份工作。在北京開實體店的老闆們，上班的兄弟們，我就問一句：照現在這個樣子熬，你們還能硬扛多久？外面看着一片繁華，車水馬龍，可實際上太多人都在死撐。我做金融這麼多年，每天見的不是入不敷出的打工人，就是背着負債的小老闆。很多人忙一個月，連房租都湊不齊；很多生意做了一整年，算下來還虧了錢。可我就想問，有多少人在倒信用卡、拆東牆補西牆？多少人在靠老本硬扛？日子難不難？評論區說句實話。Hello， 朋友們，大家這個春節過得還好嗎？我呢，馬上40歲了，在北京漂了10多年，沒有背景，沒有靠山，全靠自己的力氣和一顆永不服輸的心，在北京苦苦支撐着自己的小家庭。年前呢，我又一次失業了，雖然之前也失業過，可是這一次呢，卻特別難受。馬上要過年了，等來的不是年終獎，而是一紙辭退信。收拾好東西離開公司的最後一天，北京的風颳在臉上，格外的疼。博主說，恰好那幾天岳父岳母帶着兒子來北京，為了不讓家人擔心，他沒有把自己失業的事情告訴他們，依舊每天早出晚歸，裝作一切如常。那段時間，他瘋狂地投遞簡歷，等待消息，參加面試，一刻也不敢停下來。他不斷告訴自己，再堅持一下，只要過了年，一定能找到工作。然而現實卻給了他狠狠一擊，年前參加的所有面試都以失敗告終，年後回來更是連一個新的面試機會都沒有。深夜裡，他問自己，快40歲了，還在北京飄着，真的值得嗎？奮鬥了這麼多年，依然是現在這個樣子，是不是該離開這裡，回到老家重新開始？今年的生意也太反常了吧，春節一過，秒入淡季。有些老闆做了10-20年，說從來就沒見過今年這麼詭異的行情。我們的生意是什麼時候開始走下坡路的？是大多數的老闆從去年的8-9月份就一路在走下坡路了，就是老顧客突然全不來了，但是大街上的新店卻越開越多。就是明明我們大家生意越來越難幹，但是進場的人卻越來越多，這個就是最詭異的一個點。我可能要被裁員了。說這句話的時候，我自己都還沒完全消化。其實從11月開始，公司就已經在裁人了。那時候我們部門還算核心部門，項目多，節奏快，每天都忙得腳不沾地。我還安慰自己，應該暫時輪不到我們。結果才過了1個多月，風向就變了。老闆直接下了硬指標，必須再裁掉一部分人，不管是不是核心部門，重點只看一個字，省。現在人力還沒找我談，但每天上班心裡都會多一層不確定，你不知道是今天、明天還是下周，只是隱約感覺這陣風已經吹到身邊了。博主說，最讓人難受的不是工作變少，而是那種一直懸着的狀態。明明每天還在做事，在推進項目，在按要求一項一項完成任務，可心裡卻總會冒出一個念頭，這些努力會不會哪一天突然就沒有後續了？他不太敢跟家裡人說太多，也不敢和同事深聊。大家表面上看起來都很正常，但其實每個人都在默默地觀察風向，誰也不知道這輪裁員自己能不能躲過去。如果最後真的輪到他，他也只能接受。又來撿漏啦！有老鐵問我撿剩菜丟不丟人，我只能說民以食為天。有老六說撿剩菜就當飯局來玩了，這個理解簡直妙不可言。就像這砂鍋豌豆肥腸，你點一份怎麼也得大幾十，但是對於撿漏來說，這就相當於白嫖了，何樂不為？雖然沒有肥腸了，但豌豆肯定也帶着肥腸味。這個大豆看起來很下飯，雖然裡面的雞爪也沒了，但肯定還是有雞爪那個味，殘留大豆之上，差不多夠了，其餘的留給同事來撿。人到中年在東北，月薪5000塊錢，還能給你交5險1金的朋友，你們就死死抱住老板的大腿，別撒手了。我這陣子找工作，招聘網站都快翻爛了。我覺得我的要求也不高，我就想在長春找一個月薪4-5千的文职，只要有双休，順便能交個5險就行。結果發出去的簡歷基本上都石沉大海了，要不就是已讀不回。我真的特別想認認真真的問一句，在咱們這個地方提雙休和交社保，是不是觸犯了當地的哪一條法律？
博主说，他終於接到了一家小公司的面試通知，這是一家只有20來人的私營企業，而他要競爭的是唯一的一個文職崗位。按照約定的時間推門進去時，他愣了一下，裡面整整齊齊坐着7、8個人，正排隊等着叫號。看到這一幕，他心裡既緊張又期待，希望這一次自己能夠順利應聘上。這位博主常常到菜市場撿菜，有些是小販挑剩不要的，有些則是在卸貨時從貨車上掉落的。哎呀，這幾個螺絲椒不錯呀，焦綠焦綠的，還錚亮啊！回家蒸個雞蛋燜子，嘎嘎香啊！這幾根就夠用了。你說趕的還挺巧啊，这大貨車在這卸白菜呢，咱們一會兒撒摸撒摸，看看有沒有白菜啊。有的話咱就撿點，看這樣啊，好像沒有啊，全是白菜幫子呀。咱再溜達溜達。這塊還有蘑菇呢，這蘑菇一瞅漂白，摸起來還硬生的，這蘑菇能吃啊！哎呀媽，這麼多包呢！這個叫海鮮菇啊，有一股淡淡的海鮮的味道。回家呀，咱炒個小白菜片兒，嘎嘎的。這小蘑菇啊，你們平時都經常買嗎？平常啊，都咋做呀？好的，今天就跟大家聊到這裡，請記得點讚、訂閱、留言並分享給您的朋友，感謝您的支持，我們下期節目再見。